现在我们来到场地上，我带的无线麦克风，大家听一下。除了后排座椅靠背的响声以外，整个车门没有什么的异响。这一块的场地是最颠的。大家听到的就是这个靠背。因为这个靠背它是可以折叠过来，它是一个活动的部位。5个门没有任何的异响了，现在，这就是怎么更换我们的门手扣，怎么去消除我们车门异响的一种方法。在手扣手块产生磨损的情况下，你们还要检查你们门铰链的磨损。如果说你们的车门铰链也产生了磨损，那么铰链都需要更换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和大家拍到这里。关注我，我是成林车世界，普通话不标准，只专注山林、猎豹、硬派4驱越野。你们身边的山林、猎豹、硬派4驱越野的准备专属顾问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更多用车养车小技巧，上百度搜专业用车养车知识。